欢迎大家来到东方一文频道，影片制作艰辛，请大家抬手点赞订阅，支持我们做更好的节目。之前我们讲述过很多偶然的撞邪经历，今天我们讲述一个长期被鬼附身的事。听到沈岩这个名字，大多数人都会误以为是个男孩子，然而事实上沈岩是一个娇弱的小女子，带着一丝忧郁的气质。从小胆小的沈岩常常因打雷下雨而惊吓得哇哇大哭。在她5岁那年，沈岩的母亲终于决定将她的名字从沈巍改为沈岩，希望改名能让女儿变得勇敢一些。然而事实证明，名字的改变并没有让沈岩的胆子变大，甚至还被朋友们戏称为豆豆。沈岩有一个深藏的秘密，他特别害怕看不见的地方，比如说背后。他觉得背后是一个永远也看不到的领域。随着年纪的增长，沈岩对背后的恐惧愈发加剧。为了应对这种恐惧，他逐渐养成了一些奇特的习惯。他总是坐有靠背的椅子，不会单独一个人上楼梯。最令人惊讶的是，他的房间3面墙上都装有镜子。尽管有朋友告诉他房间里装镜子不利于主人，但沈岩依然坚持，因为只有这样他才能感到安全。星期二的晚上，沈岩加班至夜里10点，同事小丽陪着他一起乘电梯下楼。这时沈岩突然发现手机落在了办公室。尽管他希望小丽陪他一起上楼取手机，但小丽的丈夫已经在楼下等候。无奈之下，沈岩只能独自上去，站在电梯口等待。他的心情愈发紧张。电梯停在顶楼，不管他怎么按也无动于衷。沈岩犹豫了片刻，最终决定挑战自己的恐惧，爬楼梯上楼。沈岩的公司位于5楼，他站在明亮的楼梯口，紧张地握住拳头。已经有很久没有独自走过楼梯了，今天却不得不面对。他鼓起勇气，深呼吸一口气，如同腹战的阿兵哥一般昂首走上楼梯。刚走到1楼和2楼之间，沈岩感到有些不妥。他听到了除了自己高跟鞋之外的另一种脚步声。沈岩立刻停下脚步，猛地转身向后望去，却发现身后空无一人。沈岩告诉自己，这一定是自己的错觉，是因为太紧张太害怕了。于是他转过身，鼓足勇气继续向上攀爬。爬了1层，沈岩还是感觉身后有声音。他不敢回头，在楼梯的拐角处，他向后瞥了一眼，看到了一个灰蒙蒙的影子就在他的身后。那个影子看起来非常真实，仿佛一直跟随着他，让他感到极度惊恐。他急忙跑到了5楼的办公室，心脏不停地狂跳。当他看到办公室里的明亮灯光时，终于松了一口气。但他并不敢独自下楼，于是一个男同事主动帮他送回家。回到家里，躺在4面都有镜子的房间里，沈岩不禁回忆起刚才在公司时的事情。他不确定那个影子是否是他的幻觉，但心里越来越不安。这件事过后，沈岩的生活好像又有些不同了。他对背后的恐惧越来越深，觉得在他看不到的地方，一定有着什么不可名状的存在。这种恐惧已经严重影响了他的正常生活。一天早上，沈岩被朋友的电话吵醒，邀请他晚上一起吃饭。挂断电话时，他无意中看到镜子里自己身后有一个灰蒙蒙的人影，紧贴在墙上。沈岩吓得手中的电话掉在了地上，想回过头去看，但墙上已经什么也没有了，只有自己的照片挂在那里。这2件事接连发生，让沈岩越来越恐惧。他变得神经质，常常回头看自己的身后。回到家里更加紧张，睡觉时不敢关灯，总是盯着镜子看。不到1个月，沈岩明显瘦了1圈。这种阴森恐怖的感觉像是一只无形的魔爪，紧紧抓住他的心灵，让他无法逃脱。当沈岩向我倾诉他的经历时，我最初以为他成功减肥了，但没想到他却遭受了如此折磨。我劝他要放松心态，因为他的恐惧毫无根据。我建议他去看看心理医生，因为撞邪这种事一般要从周围的因素排除可能性，最首要的就是精神状态。有一次闲聊时，我向朋友田蕊谈起了这件事，然而田蕊却告诉我，人的恐惧通常都是有原因的。他认为沈岩害怕看不到的地方，特别是背后，可能是因为那里存在住某些特殊的东西或者不同寻常的事情。人们往往会无端地害怕某些东西，有些人害怕老鼠，有些人却害怕可爱的小狗，这些恐惧都是有原因的。
我感到有些晕，问田蕊：“你确定他是撞邪了吗？”田蕊说：“如果有时间，让他来找我吧。”这让我觉得很奇怪，因为田蕊很少让人主动来找他。于是我把田蕊的建议转告给了沈岩。几个月后，我在网上遇见了沈岩，便问起了他的情况。他告诉我，第二天他就去见了田蕊。田蕊没有说什么，只是给了他一条红丝线让他系在手上，并告诉他7天后把家里所有的镜子都打碎，但这7天里无论看到什么都不要害怕，更不要回头。沈岩便系着红丝线回家了。前几天晚上一切顺利，但到了第6天晚上，沈岩洗完澡刚躺到床上，灯光就突然暗了下来。他想是不是电压不足，就从镜子里清晰地看到他身后有一个灰蒙蒙的人影，慢慢地从床上移动到了墙上。沈岩吓了一跳，下意识想回头，但他突然想起了田蕊的话，便忍住了回头的冲动，从镜子里继续注视住墙上的人影。那个人影在墙上停留不到1分钟，就开始向窗户移动。这时，沈岩做了一件令人惊讶的事情，他飞奔到窗边，打开了窗户。果然，那个人影顺着墙移动到窗户，然后消失了。沈岩吓得魂不附体，赶紧打电话给田蕊。田蕊告诉他说，那个跟随他20多年的东西已经离开了，现在他不需要再害怕了。我问沈岩，现在你还害怕吗？沈岩笑了笑，说他不确定是不是心理作用，但自从他打碎了镜子以后，那种恐惧的心理似乎真的慢慢减弱了。有时候他还是会不自觉地想回头看看自己的身后，但已经比以前好多了。他相信不久的将来他就不会再像以前那样害怕了。我问田蕊，跟随沈岩身后的那个东西是什么？田蕊说他不知道具体是什么，只知道那个东西已经跟随了沈岩20多年了。正是因为这个，沈岩才会下意识地感到害怕。或许我们的恐惧真的都有源头吧。本集已经播放完毕，非常感谢大家收听，也感谢大家点赞、订阅和支持。